今天我要来金港这里跑比赛，当然不是真车的比赛，是遥控车的比赛。哇，今天风特别大，因为这里有个漂移赛，然后我朋友他们在这里组织了一个遥控车比赛，所以今天就过来跑一波看看。好久都没来这地方了，上一次来都是2年前来看 China GT 的比赛，然后我现在就进去开始今天的比赛之旅。你们不带剪刀吗？大哥姐，我们没有啊。因为风太大了，所以转战室内玩车了，真的好尴尬。开始飘呢。可以的。
现在比赛结束了，还不错了，至少那个追走 battle 掉了一位选手，现在他们都还在继续玩，继续练习，这就是今天的内容，谢谢观看。